嫁到西平侯府六年，我守活寡六年。我的夫君镇守北疆，忙里偷闲与一女子爱得死去活来。她美丽矫健，能纵高马，舞长枪，通兵法，与我夫君并肩上战场杀敌。边城百姓与将士都称她为将军夫人。我这个真正的将军夫人无人知晓。她是北疆的鹰，我是内宅的雀。但或是悄然而至了。我在西平侯府守活寡六年，收到了我夫君一份礼。锦盒装的一封书信。我很喜欢。收到的那天，只感觉天地都宽阔了。然而好景不长，翌日就听到他出事的消息。我丈夫西平侯世子，从三品的安远将军宋耀川与北狄公主私通，疑似叛国。没有十足证据，可圣上震怒，宋家被夺官处决。我公公在朝中有点势力，又是当朝太后的堂弟，又是与太后一起在祖父母跟前长大，情深似同胞。不少官员为了丈夫求情，太后也派人周旋。西平侯府只是夺爵，没被抄家，御赐府邸被收回，限三日内搬离侯府。正月一片混乱，我公爹气得病倒，昏昏沉沉。我婆婆收拾香笼，遣散多余下人。我去正院时，婆婆问我：“成儿，你都收拾妥当了？”“收拾好了。”我答。公婆待我似亲生女儿，我一向不避嫌，坐在公爹床榻旁边，给他斟酒，停针两刻。公爹慢慢转醒，吐出一口浓痰，他老泪纵横，这个逆子，我真该活活打死他。爹爹保重，往后日子还长。我劝说，一家子老小都依仗您，我有四个小叔子，两个待嫁小姑子，全家还需要公爹撑着。公爹顺过来这口气，由次子搀扶着去外院安排搬家事宜。我们从皇城跟下宽大奢华的侯府搬到了拥挤的万景胡同，宅院尚可，却远不及侯府气派。我分到了西边最僻静雅致的一处小院落，它叫如竹堂。半个月后，我丈夫被送回了家。再次见到他，他狼狈极了，浑身是伤，右手的伤更重，几乎废了，被亲信抬着回来的。公爹痛骂他，婆婆冷漠看着他，小叔子小姑子躲远了，后院找个院子给他养伤。公爹说，我说不妥，先送他去宫里，让陛下看看他吧。公爹迟疑，他怕是圣心难测，若被激怒，后果难料。我很坚持，哪怕陛下再降罪，他出了这口气，我们就有翻身机会，否则生生世世住万景胡同。婆婆永远支持我，送这个逆子去南阳门。陛下不肯见他，也叫来往的官员看看他这副样子。他打了败仗，一身狼藉。他是少年成名的将军，现在废了一只手。他腿靡，眼睛不聚光，像个活死人。因他背上私通北狄的嫌疑，并无铁证，就封了宋家，是不是太过于苛刻？宋家抬了我丈夫去南阳门，我和公婆、成年的两个小叔子都去南阳门口跪着。陛下不肯见我们，叫身边的大太监痛斥一番。我不走，因我坚持，公婆也陪着我跪。下朝官员瞧见了，低声议论，错开着走远，没人敢上前同我们说一句话。夜里很冷，滴水成冰，我丈夫被草席垫着，脸色逐渐发青，他也冻坏了，可他恍若不觉，一动不动。三更时，皇宫小角门开了，一袭华服的太子有小太监执灯，对我们说，回去吧，太后听说你们还跪着，痛哭流涕。皇帝发怒了，太后哭了，太子亲自出来了。到了这里，见好就收，我搀扶婆母起身，叫两个小叔子抬起半废的丈夫，打算回去。太子却叫住我，他说，成儿不要胡闹，好好侍奉公婆，他是我表哥，我母亲是他生母仁昭皇后的姨母表妹，我应是行礼退下。他又叫了我一声成儿，我驻足回首，他的脸在南阳门屋檐的映入，犯不认怯。他修长高大，小太监手里的宫灯照不到他脸上。夜里冷，快些回去，他叮嘱我，再次行礼告退。我们住的万景胡同到底还是拥挤的，两个未成年的小叔子挤一个院子，两个小姑子挤另一个更小的院子，腾不出多余院落。我同意把宋耀川还在如竹堂的西厢房养病。接下来京城都在议论宋家，而宋耀川依旧是活死人，不吃不喝不动。公婆骂他怪他，却又心疼的吃不下睡不着。我问了跟着他的心腹，将军有一爱妾，他跟随将军五年多，上过战场，
立过功，足智多谋，善通兵法，还流产两次。她不是奸细，不是北狄公主。心腹说。说完又自悔失言，很紧张地瞥一眼我。我知道宋耀川在北疆平乱六年不归，不单单是北狄难对付，更因为他在那边有个家，可朝廷认定他是北狄公主。我说。心腹很激动，说绝不可能。这次大败又是为何？我问他。心腹副将说，是我们内部出的细作，偷了布防图，查到细作了。没有。这次大败，30万大军损失过半，丢了两座城池，朝廷阵前换将才稳住了局面，收回了丢失的城镇。宋耀川是罪人，可能是战场上的百战百胜令他骄傲了，才会出这么大的纰漏。朝廷没有砍他脑袋，没有诛杀宋氏一族和我皇家，真是天恩浩荡。宋耀川装死的第九日，我叫人把他扔到了庭院。寒冬腊月，屋檐下的冰锥子似门帘，庭院冷得刺骨。我亲手泼了一瓢凉水，他终于动了下。孙膑身残，其谋迭出，子长削弱，史家绝唱。你只是毁了右手，尚且健全。若今晚不能冻死在庭院，明早给我收拾，去把你的左手练出来。我说。宋耀川在院子里动了一夜，一日高烧。他的情绪不再是冷漠，而是愤怒。我给了他一枚紫血丹，退烧药。他发泄了情绪，收拾了自己，换上干净的衣裳，去父母跟前跪下磕头。他认错，他害苦了跟随他多年的兵士、边城百姓以及宋家。公婆没有再骂，只是对他说，你若有冤屈，站着报仇，别窝囊着死了，给宋家留下万古骂名。宋耀川的右手我重新给他针灸活血。我请来了李耕田最好的短刀师傅，教他左手用刀。日子这么过了下去，他的右手能拿筷子的时候已经是第二年三月，春暖花开了。他问我，你叫苏成是吗？我笑了笑。不是，我小名叫成儿，但我不叫苏成，我甚至不姓苏，我大名叫王恒。我如实告诉了宋耀川。他听了，表情淡淡，面上没有半分异常，只是点头说记住了。又问我，王恒，你为何嫁了我？我母亲的意思。我回答。他问，我记得大婚前一晚，我奉旨出征，你是由我二弟抱着我的衣冠拜了堂。六年多你怎么不走？我沉默。他自答，也是岳母的意思。不，这是我自己的意思。我告诉他。他有点困惑。他曾是京城最瞩目的少年郎。13岁上战场，单手提重60斤的长刀，斩敌手，扬名天下。他是西平侯世子，太后的堂侄儿。他继承了母亲的好容貌，英俊不凡，他战无不胜，聪明绝伦。闺中一亲都少不得提到他。我出身望族，母族显赫，才能在众女郎中脱颖而出，成为宋耀川的妻子。你还年轻，或许你该走了，不必陪我们吃苦。他说。我知道他在试探。我没回答。他又问，李师傅说他不是看中你的家世，而是看中你才肯教我。你如何认识名震天下的刀客？这个问题我回答了他。我说，他女儿快要病死了，是我治的。你善医。陈述，因为他的右手现在拿得动筷子，是我针灸的结果。我还善绣。我说。他笑了下，很浅的笑，似微风吹过湖面，细微涟漪。这是他受伤回来第一次微笑。朝中大事频出，北狄王庭又骚扰边疆，代替宋耀川的大将被北狄人刺杀了，朝廷为此很苦恼。皇帝更记恨宋耀川，认定是他私通卖国，养肥了北狄人。除了边患，也有朝中大臣贪墨。万锦胡同的日子慢悠悠往前过，宋耀川耐得住性子，每日练习左手拿刀，右手复剑。我在如竹堂后面开辟了一小块菜地，他说丫鬟婆子翻地不深，种不好，亲自替我翻了一天的土，累得一身汗。这天开始，我们傍晚时候会在胡同外面散散步，闲聊琐事。家里有田地铺子，我们吃喝不愁，只是亲朋都疏远了我们。端阳节后，他的右手拎得起8斤的短刀。婆婆很高兴，要带着我上山还愿。原本三弟护送的，他临时被同窗叫出去玩。同窗家有个胞妹，生得珠圆玉润，活泼开朗。婆婆叫三弟赶紧去，别耽误时间。护送仪式是宋耀川自己接过去的。他说，我宋娘和成儿。
婆婆更开心。然而上香那日天气极其闷热，婆婆早起不太舒服。我说不去了。怎么行？不可对菩萨失言。婆婆说，我代劳，我和宋耀川上山，虽然有藤椅坐，家丁抬着，我还是一身汗。我们上山没多久，突然雷电交加，暴雨如注，初夏的雨下下就要停了，这日不知怎的，这场雨停不了，豆大雨珠下足了四个时辰。寺庙正殿西南角破了一块，厢房塌了后墙，住不得人了。天色渐晚，被困香客被庙里和尚委婉劝下山，住不下了，厢房大半都漏雨，佛堂夜里不住人，我们也要走。宋耀川看着很明显被雨水冲垮的山道，对我说，家丁抬藤椅不安稳了，足下一滑，我会连人带椅摔下山沟，而我自己更走不稳湿滑泥泞的山路。我微微拧眉，宋耀川问，你善衣善袖可善舞？我摇头。他道，来娘子，为夫背你。他第一次同我说笑，我审时度势，必须走。区别是他背还是家丁背。我趴在他背上，感受到他脚下的泥泞，好几次他也险些滑了，走得小心翼翼。后来这山路我自己上下过好几次，都没这次的路长。回到万顷胡同时，天黑了，婆婆在门口等候，不知等了多久，裙摆都湿透了。我们回如竹堂更衣，我隐约瞧见她青色裤脚有泥污，颜色不太对。她用刺尖的镜房半晌出来，裤腿鼓鼓囊囊的。你来，我招呼她到我的卧房。她在门口脚步微微迟蹰，房内有一种淡淡安神香味，她的表情是舒缓的。我叫她撩起裤腿，她也照做，左边小腿肚子被山石划了，暴雨后的坚实比刀还锋利，很长很深一道口子还在淌血。他粗略包扎了，像战场包扎外伤那样。他说，无妨，外伤我会处理。我便告诉他，我有更好用的止血药。他让我处理了伤口。待结束，他表情怔愣了片刻，站起身说，我回去了。我点头，他走出卧房的背影显得不那么干脆。我背对着他整理医药箱。这天后我们更熟悉了些，像是屋檐下两只共生的燕子，会说说话，聊聊天。我从不暗示他到卧房睡，他也就当没这回事。公婆更是提都不提。我院子里一个多年服侍的丫鬟，平时规规矩矩的，突然失心疯般，在宋耀川洗澡的时候，替他擦背，手往他身上摸。宋耀川一举手，把人从窗口扔出来。那丫鬟倒在院中地上，闭气过去，好半晌都没醒。婆婆听闻此事，立马把丫鬟发卖出去。如竹堂的人更安分，万景胡同更加没人提我和宋耀川本是夫妻。如竹堂后面原本是个荷花池，后来填平了，做了宋耀川的小教场。他除了自己锻炼，跟着刀客李师傅学左手耍刀，也会带自己几个弟弟习武，强身健体。我的小菜园与教场一墙之隔。傍晚时他们趁着凉快操练，我带着一个粗使婆子，趁着凉快给菜地浇水。大哥，你那个小妾听闻是个绝色美人儿，龙门舞是真是假？我听到三弟这样问。三弟一向憨，不懂轻重。宋耀川回答了，他死了。他不是什么小妾，他是你嫂子。三弟说，我嫂子。我嫂子活得好好的，你凭什么诅咒他？兄弟俩起了口角。三弟好奇，却也维护我。这些年我们更像是一家人。六年不归家的宋耀川很陌生。晚饭时候听说三弟打了宋耀川一拳，我假装什么都没听到。八月京城开了桂花，满城幽香。中秋节当日，太后宫里送了月饼与瓜果，耳目通达的门第嗅到了味道，渐渐有人到万顷胡同走动。我劝公婆闭门谢客。我公爹二世祖靠着堂姐得到了爵位，一辈子没做过官。我婆婆是家女，又于内宅。这六七年，我一次次替宋家出谋划策，太后屡次夸我，公婆对我的话总深信不疑。因闭门在家，公婆尚好，小辈们耐不住寂寞。三弟想出去打猎，婆婆问我的看法。我说，西郊的名山是我叔叔产业，他平时也爱好打猎，在山上养了些山鸡野兔。你们愿意去的话，我跟他说一声。我叔叔是个纨绔子弟，不上进，花钱如流水，但对侄儿侄女都很好。我派小厮去说了一声，叔叔果然同意。八月二十七这日，宋家众人骑马出门。我和两个未出阁的小姑子坐在马车里，
也去观看。令人意外的是，宋耀川也愿意去。昨日晚上，我随意客气了句，你一起去玩玩吗？他毫不犹豫点头，好。也许他也想放松吧。岷山比较平，最高不到200米，可整个山头纵马涉猎。我叔叔的人提前放了50只野兔、50只山鸡、2只鹿。两个小姑子在山脚下的农庄玩，与佃户家的孩子们一起摘桂花、采莲蓬。我骑了一匹马，拿了轻功，也要去打猎。宋耀川问，你善骑射？三弟替我回答，嫂子马球打得可好了。我便说，玩意儿消遣罢了。宋耀川没说什么，他一直跟着我。山风细细，有点凉爽，轻轻吹拂着我头发，无比惬意。爹娘跟我说了很多你的事。宋耀川突然说，我娘够夸我了吧？赞不绝口。他道，这些年若没有你，宋家两次被洗剪到门阀争斗里去了，尽力而已。我说，他还是有点困惑，为何不走？我笑了笑，等你好了，官复原职，宋家复绝，我就走了。秋日金芒筛过树梢，将斑驳光圈落在他脸上。他的表情安静了一瞬，半晌他才说，已经相信我还能洗刷污名。我信，冤枉的总会清白。我说，口吻笃定，不容置喙。宋耀川笑了笑，他生得好看，深色肌肤添了他容貌的硬朗，铁骨铮铮。好，他说，我也信王恒。他叫了我的名字，一头鹿疾奔而过，他搭在背后的弓取下来，随意一射，林间一阵清脆剑啸，小鹿在不远处的树后倒下。左手射箭也如此精准。我说，他说，射箭是从小练的，左右手都会。他微微抬起脸，看向天空，原渺小似南归的雁。他搭上长箭，认认真真对着天空瞄准了片刻，一箭放出去，黑影坠落。他笑，有猎物了，骑马去追。我在原地晃悠，打中一只山兔，叫身后跟着的小厮捡起来。宋耀川这个时候回来了，他把猎物递给我，已经死了，不过是新鲜的，这是我欠你的。他把一只肥大的雁递给我，婚姻六里那采用雁，我接在手里，半晌还谋问他，你记得不记得你曾有书信给我？他微愣，每半年都有家书，你说哪一封？我听了微微笑了下，没再说什么，也把大雁交给小厮拎着。宋耀川跟在身后又解释，家书从来都不是我写的，而是军中文书写的。我点点头，知道了。我收到的那封，字迹略微潦草，笔锋刚劲有力，是他亲笔写的。许是这封信的前后太多变故，那封信对他又只是不过心的小事，他忘记了吧。围猎这日，众人看得很开心，只是回城时遇到了太子。太子私服出城，像是踏青游玩。我与宋耀川众人下车行礼，太子白面似玉，温柔含笑，打猎去了。众人应是。太子又看向我，成儿袖子破了。我低头瞧见左边衣袖被树枝划破了一块，我没发现，一直跟着我的宋耀川没看到，跟车的丫鬟小厮与我的小叔子小姑子们也没瞧见。独独太子目光锐利，多谢殿下提醒。我说，太子跨马转身离去。这日的晚饭，我和宋耀川在如竹堂吃，他提到了太子，他说，楚君斯文过头了吧。我听罢忍俊不禁，怎么，你六年不在京，不知太子手段？他是外表儒雅，内在狠戾，是个睚眦必报的主。我说，我单单说了一件小事，当年太子选妃，他选了我堂姐，却被周家搅和了。皇帝把周家千金指婚太子，没过两年，周家倾覆，太子妃病逝，太子一点点将这个门阀推倒，他竟也歹毒。宋耀川笑了笑，表情舒缓。九月初一是我生辰，我娘家送了厚礼，太后也送了礼，太子也送了20匹最好的绸缎给我做衣裳，公婆皆有礼物，就连我院子里的大丫鬟都给我做了一双鞋，唯独宋耀川没有。三弟提醒了他，惋惜他没吃饭，离开了如竹堂。我快要睡下时，他终于回来，手里拎了一盏小小宫灯，宫灯绘了美人图，精致漂亮，里面明亮璀璨，是装了上千只萤火虫，九月初萤火虫难寻，亏他如此用心。我的管事妈妈用力看了我一眼，想说话，我制止了她，我伸手接了，低声道谢。宋耀川便笑起来，
往后每一年我都陪你过生辰。我也笑了。宫灯挂在屋檐下，片刻我就把萤火虫放生了，积德行善。婆母听说了如竹堂的情况，叫了去问成儿，你心里怎么想？我把那封信给他，婆母看完手微微颤抖，他问我可有转还余地，我轻轻摇头。婆母静静看着我，眼里涌上一层薄泪，他疼我的像我的第二个母亲，母亲总舍不得女儿为难，故而他什么也没说，只是轻轻握住我的手。我在等待中过年了，宋家被发配到万景胡同，年关却不算难过，反而是少了好些应酬，轻松自在。而这一年的新春，我和宋耀川在冷战，宋耀川想和我同房，他委婉表达了这个意思，我只是站在那里表情疏淡，没有太多的情绪，不行，可能是这两个字说的太过于直接生硬，他转身回了西厢房，没再回来。大年初一他跟父母拜了年就出去了，往后的日子他进出不与我打招呼，不跟我一起吃饭。我问了李师傅，得知宋耀川的训练情况很好，左手能打得赢我的30斤长刀，右手还是不太能吃力，但技巧更娴熟。李师傅说，我很满意，他快好了。李师傅说，那就趁猎鹰的羽翼尚未丰满抓牢他吧，待他遨游9天，凡人就追不上了。我知李师傅好意，笑了笑。我说宋耀川是英才，是栋梁，他吃亏在太过于骄傲，这次的挫折又太过于惨重，需要有人帮扶一把，他才能重新站起来。李师傅说，少夫人就是那个人。我摇头，您才是。过完年，太子突然拜访了万景胡同，把宋家众人吓得半死，家里急急忙忙迎接私服出行的太子。太子谦和儒雅，只是笑着说，太后令过来看看耀川的伤情如何了。宋耀川的左手练出来了，右手只是拿不动60斤的长刀，20斤还是可以的。一年多时间，他褪去了残破的老皮，发了新芽。好好操练，朝廷还是会用你的。太子如此说，我听了很诧异。我花了点银子，周转打听了一番，才知道北江前线又败了。北狄王庭这次卯足了劲，想要打进关内，得到更多的优渥土地。派过去的将领，去一个损失一个，几乎没人能赢北狄大军。需要熟悉北疆地形又了解北狄王庭的将领，有朝臣在太后的授意下提到了宋耀川。宋耀川与北狄公主的传闻至今都是传说，没有实证。皇帝发作了宋家，宋家乖乖认罚，这一年多从不蹦跶，低调的过分，帝王心难测测。我卖惨的第一招在皇帝心里埋下了种子，短短一年，皇帝再次想起了宋耀川，叫太子看看他是死是活。又过了2个月，春暖花开的时候，宋耀川的左手已经能打败李师傅的右手长刀，他练出来了。他天赋极好，又肯吃苦，他乃天生将才，皇帝召见了他。就在北疆连死了第6个主帅的时候，皇帝震怒了，发誓要灭了北狄王庭，他重新启用了宋耀川。皇帝给宋耀川下了死命令，若不能破北狄王庭回来，不仅仅他要死，宋家全族陪葬。宋耀川官复原职，领兵出征。临走时，他不顾一切闯到了我的卧房，用力抱了抱我，他说，成儿待我凯旋，你与我有个结果行吗？我点头，好。一年多的时间，朝廷连损的6名大将助长了北狄王庭的傲气，他们胆子更大了，为耀川汲取上次教训，不到4个月率军直破了王庭。消息传回京都时，朝野振奋，他再次是人人夸耀的大将军，每个人都以谈论他的功绩为荣。一年多的时间，朝廷连损的6名大将助长了北狄王庭的傲气，他们胆子更大了。宋耀川汲取上次教训，不到4个月率军直破了王庭。消息传回京都时，朝野振奋，他再次是人人夸耀的大将军，每个人都以谈论他的功绩为荣。万景胡同的门槛要快被踏破，京城权贵们最喜欢的是锦上添花，皇帝甚至放话要封他为郡王。他为江山社稷立下了大功劳。又是一年的仲秋，宋耀川班师回朝，他的副将先回来送信给家里人。我特意留下他，问他将军受伤了吗？心腹副将，没有。我又问将军的爱妾是不是在北狄王庭找到了。副将沉默了下，将军说，如果少夫人问起，要如实相告。是。他回来了吗？将军一刀砍了他的人头。
她的确是北狄公主，怕是性有变，将军拿了另一个侍女的人头冒充她，她的人头被毁了。副将说，副将还怕我不信？我信的。爱情是小叶，国恨家仇是大忌，宋耀川知道怎么选。宋耀川还没有到京城，宋家被复决了，还赐皇城根下的那座大宅子住。工部甚至把宅子仔仔细细翻新了一遍。公婆带着小叔子、小姑子去看了，很兴奋，我们要搬家了。将近两年的苦日子数过去了。我公爹很激动地跟我说，成儿你说的对，我们翻身了。家里又开始收拾箱笼，下人不够，需得重新买一批，婆忙着找人牙子来。如竹堂也收拾好了。宋耀川凯旋那一日，万锦胡同也收拾妥当，准备搬家。凯旋当天，午门献俘，京都人人都去观看，把那条街挤得水泄不通。我没去看。黄眼设宴款待宋耀川。宋耀川酒量不错，却推说旧伤未愈，滴酒未沾回到了万锦胡同。他先跟爹娘请了安，急急忙忙回来。进门的一瞬，他用力抱紧了我。他脱了铠甲，仔仔细细洗涤过了，换了加长衣衫，身上有皂角的味道。被他勒得太紧，我几乎窒息。半晌，他松开我，想要吻我的时候，我把头偏向了旁边。他定定看着我，成儿，你答应过我，等我回来，我们会有个结果的。我轻轻笑着，我记得。宋耀川没有通破我，而是问什么时候搬。我叫副将来帮忙。我摇摇头，不用，我弟弟会带人来帮我搬。你还有弟弟？他笑问。我点头。他坐下，拉了我的手，将我带入怀里，让我坐在他腿上。他说，成儿，谢谢你。如果我没有爱上你，再次遇到，我会下不了手。我恨他入骨。他的爱妾的确是潜伏多年的北狄探子。他是宗室女，成功后被北狄王庭封了公主。我听着，表情不动，只是问他，将军，你爱上了我？是。他深深看着我，眼中除了我，再也没有其他。他的感情是热而深邃，你知道我叫什么吗？我笑问。他不解，你不是说过了，叫王恒？我笑了笑，其实我叫苏城。他微愣。可，你在京城一年多，从来没想过去打听半点我的事。你爱上的是一个愿意扶持你的女人，不管是她是谁，叫什么。你并不爱我。我说。我从他怀里站起来。我拿出一封信，递给了他。我说，将军，两年前你写给我的休书。我没有被休。我带着我的陪嫁、宋家给我的聘礼，以及这些年我赚到的私产，与新封的大将军王宋耀川和离了。两年前他出事之前，正与爱妾月月浓情蜜意，要娶她为妻。他写了休书给我。休书是军中文书写好的模板，他预抄一遍，不过心。休书写完，交给下面的人寄回来，他那边就出了事。出事前后的琐事，他不记得了。他也不觉得休了一个从未谋面的妻子有什么不妥。他没考虑过我的难处。可他现在很喜欢我，至少他是这么说的。他说，是我让他忘记了怨怨，是我让他重新站起来，我信。感情不过是脑海中翻涌的一阵泉水，他随时会冒出来。我们这两年的相处，我自认为处处善待他，他动了情是正常的。不过，我并不需要。原本，他不肯和离，我婆母了他一巴掌。质问他，他自活寡六年，你在哪里风流快活？他无言以对，只是说，我以后会对他好。婆母说，你知道他怕虫子，包括黄火虫吗？他说不出话。婆母再问他，你钟情他，就要桎梏他。你钟情那个小妾的时候，也如此吗？他沉默着。我搬家的那天，他站在门口送，眼神怯怯看着我。我冲他笑。对他，我始终心怀敬意，不单单是他有能力。我搬到了一处宽敞幽静的胡同，这是我准备多时的家。我公爹哭得接不上气，说宋家对不起我。我瞧见的时候，几个小叔子、小姑子全部来吃饭了。他们不叫我嫂子，叫我姐姐。新封的大将军王很忙，他现在在兵部当差，全门高门都下帖子请他，想要拜访他。他全部拒绝。他一连十日在我的胡同外徘徊。我请了他进门，好茶款待他。他瘦了很多。脸色疲倦，看着我的时候，眼神还是那么悲伤。恭喜大将军王。我不欢喜，我的心都碎了。成儿，我如何弥补？他问。他声音里浓浓的哀伤，
令人几欲垂泪。我也有点难过，我不想伤害谁。早知今日你要抛弃我，当初为何救我？在我成为废人时，何不直接离了我？他每个字都痛。抱歉，我说，我只是不懂，你待我明明真心实意，为何又在我光辉的时候离开？他说，我给了他回答。10年前，在琮州临崖县外，你救了我和母亲、弟弟的命。他微怔。我祖父去世，回原籍安葬，我们回乡守孝。孝7-3年，我父亲仗着自己乃皇亲国戚，敛财无数。不管是地方官员还是多身富家，都会孝敬他。我们回城时，在临崖县外遭遇了悍匪，不仅仅杀了我们家的50名护院，还杀了我父雇佣的镖师。眼瞧着土匪要的手，我父为了逃命，砍断马车的缰绳，将装在我们母子仨和钱财的马车都推到沟里，他自己骑马跑了。当时土匪抓到了我们，垂涎我母亲美色，而我当时12岁了。你带着人回京时路过，杀光土匪夺回钱财，救了我们。我说得很慢，那段记忆实在很残酷。宋耀川也想了起来，是，当时杀了一波悍匪。但他忘记自己救过谁。少年成名的将军，风光得意，满脑子都是建功立业。而他当时着急回京述职，再回边城，你救了我，我母亲和我弟弟。一亲时，我自愿嫁你，你明明可以等一天再出征，却为了逃避阴跑了。我也甘愿在宋家守6年，你受伤归来，宋家遭难，正是需要我的时候，我更愿意帮扶你。我说，他怔住。当初我付的那些钱财，婆母推说被土匪抢走，全部换作银票，作为宋家的聘礼给了我。我又道，他在一怔，有了这笔钱，我和婆母、二弟一直都在做生意，我们赚了很多。之前的6年时间，我不单单是守寡，也是赚钱。我还告诉他，没人和他说过这些，包括婆母、私库充足的二弟。我用8年时间，偿还你当初救命之恩。将军，这不是私情，这是义气。我笑了笑，又道，你大概是不会觉得女子也有义气吧。他一时说不出话。我又说，我至今敬你，你是顶天立地的大将，你有才华也有抱负，可我不打算做你身后没有面目的女主人。你怎会没有面目？因为你不曾看到过真正的我，你眼里是有价值的我。我说，他没有再辩驳。我又问他，将军爱我的话，如何爱？通破我。他深深看着我，他的眼里涌入了热泪。我这一辈子恐怕再难娶亲了，他说。我笑了笑，这话他此刻是真心的，我相信，但人心会变的。我也知道，他当初那么爱月月，后来也会喜欢我，如今觉得苏城样样都好，再过些日子，李城、王城一样可以。我总记得父亲丢下母亲幼弟和我的时候的背影，我也总记得成亲前相看时宋耀川目光景象旁处的不屑。我很小就明白，我爱我自己，我要忠义，不留遗憾，我也不会去要挟，更不会为迟来的深情感动。宋耀川没有再来，我和李后不仅没被嫌弃，反而身价水涨船高，媒人都快要踏破我们了。本朝最有权势的门阀也派人向我求亲，外头不知谁说我既睿智又带福气，宋家是我一手兴旺起来的。也许是我前婆母放出去的话，女人永远知道女人的处境，也知道女人需要什么。我没有一口回绝说媒的人，我并不憎恨这个人世，很相反，我喜欢花，喜欢草，喜欢初生的骄阳与落日，我只不信喜欢虫子。我愿意尝试再婚生儿育女，我都愿意。太后时常召我进言，在太后眼里，我见过宋耀川，他沉默着深深看我。我也见过太子，他每次都笑盈盈的。成儿不爱吃辣，太子会这样说。成儿发髻松了，成儿怎么瘦了？今天的梅花的太细，不适合你。他总会关注到我的细节，他喜欢具体的我。和离的第3年，我成了东延太子的续弦。我等你及笄，向父皇求娶你，你却在及笄前订婚了。我一等就是11年。太子夜里抱着我，会错笑瞧。他面上温和，内在腹黑。他是我表哥，小时候见过最多的外男就是他。我知他喜欢我，小时候就知道，我又不是傻子，男人爱不爱我，我看得出来。可当时，我不愿嫁太子。皇家的男人，也会像我的父亲那样，
在关键时刻丢下我，自己逃走。我想嫁给少年将军，他永不会背叛妻儿。十几岁的我这样想，可等我到了二十几岁，我已经不怕了。马车上有太子的一席之地，也有我的。他跑得掉，我也能跑得掉。年纪和阅历给了我自信，我不怕了。太子仍爱我，那我嫁他。大将军王宋耀川仍是那样英俊，威武不凡，想和他结亲的门第仍很多。他没有娶亲，生下第四个孩子，我贵为皇后，正在为本朝第一个小公主诞生而高兴时，已经是我和宋耀川和离的第十年。他死了，他死在万景胡同的如竹堂里，听说那天整个如竹堂飘满了懂火虫，而他是刺枪结束了他壮年的生命。这些年他一直在到处打仗，从无败绩，平复了边疆，辅助皇帝创造了太平盛世，未来二十年预测没仗可打，他再难支撑了。他说他一辈子爱我，但他没告诉我他一辈子这么短。我听闻他死讯，一行热泪滑落，心里木木的。我永远会记得官道上那个杀了悍匪，面颊染上几滴血的年轻将军，他曾是我活下去的勇气。今天故事讲到这里，点击屏幕上方查看更多我的精彩小说故事。